这是个美好的世界吗？又或者是个到处都是虚假的世界？这部电影的主角是莉拉，她又是怎么看的？电影开始，莉拉在桌前作画，她在画什么？为什么透露着迷样的目光？她微微笑着，她在画一朵花，她用了最热烈的色彩，那朵花火红像太阳。莉拉要出门了，她精心为自己打扮，她总是在笑，生活真像我们在她身上看到的那样美吗？莉拉带着画册出门了，这时我们看到她画的那朵艳丽绽放的花其实是枯萎的。莉拉怀抱画册走在城市小道上，看样子她很心爱自己的画册，也就是热爱作画。她依然在笑，那种像春天一般的笑。莉拉来到咖啡厅，像以往一样，她开始作画，她似乎能用作画看穿这个世界。身旁一对老夫妻引起她的注意，她观察良久，发现丈夫很不喜欢妻子的唠叨，她诡谲一笑，然后在纸上画起来。一会儿她把画好的画对准那对夫妻，是一张空椅子，现在那丈夫独自惬意享受咖啡的。像有感应，丈夫对她会心微笑。看报的秃顶老头又引起她的注意，她抿抿嘴唇，一会儿她把画好的画对准老头，是一顶怪物的帽子。老头像有感应，翻眼往头顶看，还不禁挠了一下头皮。莉拉忍不住大笑，这回是一位惆怅的男士，好吧，让他快乐起来。莉拉下笔如有神，很快送给男士的是一位美丽姑娘的一个吻。男士不禁摸摸脸颊，暗自回味。在公园里，莉拉也不断作画，她永远不能停下的就是她的画笔。她为一个渴望气球的女孩画了一串七彩气球，小女孩望着天空突然笑了。她为一条渴望自由的狗狗画了一对翅膀，当然了，狗狗没飞起来，只是更快乐了。她为一对吵架的恋人画了两只牵在一起的手，然后恋人拥吻在一起。莉拉满意的扭过头笑的。莉拉回家的走在路上，她用她画家的祝愿世界更美好的目光，让窗口的一位女士住在城堡里，让路旁的清洁工像一位骑士，让所有房子种满鲜花，阳光追随她的身影。总之，她经过的每一个地方都变得更美好了。莉拉回到家，她自己的真实世界又是怎样的？她还是在桌前作画。这时我们之前看到的那朵枯萎的花，现在居然鲜艳无比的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风吹倒的房间的一幅画，莉拉赶紧走过去扶起来，那幅画竟然是沙发上的一只猫。这说明了什么？说明真实的莉拉是无比孤独的，但是她的内心又是那样温暖。莉拉望着自己幻化出来的海，幻化出来的海鸥幸福地笑的。莉拉坐下来开始为自己作画，当然是画她缺少的东西，画她向往的东西，依旧是那双谜一样的大眼睛。她望着桌上父母和她的老相片，笑着画了一个父母在海边拥抱她的场景。莉拉上映于2014年，由卡洛斯·拉斯卡诺执导。现在我们来回答，世界更多是美好的还是不美好的？老实说，世界当然很多不美好，甚至可以说世界的真相就是不美好的。比如人终归不免一死，地球能源终归要耗尽，但是人应该活在不美好中吗？我看到的莉拉是个令人觉得美到心碎的故事。结尾我们看到莉拉其实是个忧伤的人，她失去父母的爱，但她却为所有人带去最温暖的东西。你说她是幸福还是不幸福？她懂得什么样的生活是幸福，幸福就是尽量让我们看向美好，而不是不美好。所以我们说忧伤的莉拉是幸福的。莉拉回到家后，看到那朵之前枯萎的花又盛开的，这当然是她内心希望的反应，但也只有内心充满阳光的人才能看到。也希望我们每个人都能做内心充满阳光的人。好了，这里是老井观影，我们下期再见了。